你要求薪资多少？13K 加吧。哎，我很好奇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你为什么穿这一身上来啊？就是投资经理啊什么的，应该至少应该打个领带吧？曹曦老师，先简单回答一下您的这个提问哈。这个我有错过这个统计数据吧？就是据我了解哈，在非你的舞台上，我也算是一个老粉丝了。但凡那个西装革履的一个选手上来吧，求职的成功率都不高，真的不高，有数据表明的。您不用过度的关注我的着装嘛，着装不够，智商来凑嘛。啊，那好，就是你这个大数据的结果，就是你认为如果你这身着装的话，会提升你20%的成功率？提升不敢说吧，但是至少可以规避掉嘛。他那周建飞，咱甭说了，自己对于自己的内在以及这个节目的准备是相对充分的。但是呢，相对于这个内在的表现和这个硬性知识的准备之外的服装的准备，确实稍微忽视一点，你就承认你找那么多理由干什么？对，您说的没错。当然，如果能够更好，像曹曦老师说的，内外兼修，那就更好了嘛。涂老师说的有理。好，第一轮选择去火脸。还有7等。谢谢老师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听声为友。音乐老师，请给我一个夜空中最亮的星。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和会流泪的眼睛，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，越过谎言去拥抱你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请照亮我前行。谢谢老师。我必须说啊，我太喜欢你，你闭着眼睛唱歌的那种痛苦的样子，让我心旷神怡。哎，谢谢涂磊老师啊。哎，你为什么选这首歌呢？它是陪伴我这个高考以及考研那一生最难度过的一些时光嘛。然后现在来到这个非你的这个舞台上嘛，留灯和亮灯数呢，其实都没有关系，因为很多时候啊，我相信，灭灯呢，它不意味着一种否定吧，而更多的是一种建议吧。而我不是一个听不进建议的人，所以我相信未来可期。我觉得你是一个特别迫切的想成就一番愿望的人。其实还是来自于自己的内在吧，可能跟我小时候的成长经历有关，就是我自己比较的不安分吧，不甘心于目前的一个现状。而这个呢，我相信，这可能又，这个徐磊老师可能又要批我了。我相信目前国内的很多的投资机构也好吧，很多的这个评级，尤其评级公司这方面吧，它是不够完善的。我虽然现在呢是一个菜鸟，但是未来呢肯定能成为一个鲲鹏，来完善这个市场吧。